什么款的人死下来就会晓唱歌？嘴快，嘴骚到看粤语。真心的，唔那呢，还有一项哦。哎，就是八道。八道较高的哈，像这个。郭金巴郭大哥 ，Pavarotti。唱高唱的跨嘴歌后，大头歌王全部杀进红人榜啦！这首歌要唱会好诶。摆我后边可能力哦。诠释歌曲就有很到位的味道。今天的表现，我给你很高的分数。到底是有歌高唱，后礼拜一定就知道。